国内曾经有研究发现，经常打呼或者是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患者，罹患肺癌的风险比一般人高。虽然确切的原因不明，不过医师推测，很可能跟睡眠品质不佳、身体长期处于发炎状态，诱发肺部病变有关。42岁的陈小姐最近睡觉时常打呼，原本以为是鼻塞问题，后来在家人建议下前往睡眠门诊就医，顺便接受胸部 X 光及电脑断层检查，没想到意外发现罹患肺腺癌第4期，左肺和右肺各有近2公分的肿瘤，让她一时无法接受。因为我平常都有固定在运动，那饮食也都很正常。所以我也不觉得我会因为这样子得这个病。幸好陈小姐经过标靶药物治疗后，目前肿瘤已经变小并获得控制，只要定期追踪即可。医师表示，国内曾经有研究发现，经常打呼或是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患者，罹患肺癌的风险比一般人高。虽然确切原因不明，不过医师推测很可能跟睡眠品质不佳、身体长期处于发炎状态，诱发肺部病变有关。我们肺部的这些上皮细胞，它是属于我们身体分裂的次数快的一种细胞。当我们的细胞分裂次数越多越快，它产生突变的几率就比较高。医师说，肺腺癌早期几乎没有任何症状，有近60%癌友确诊时癌细胞已经转移，因此建议民众如果有打呼、睡眠呼吸中止症或者3等期内有肺癌病史，最好每年定期做低剂量电脑断层扫描，才能及早发现、及早治疗。记者赖水明、蒋龙祥台北报道。